大家好，今天陆师也出院，就是孩子出生也有一个礼拜了，给他杀只鸡补一下。然后医生说，在一个礼拜以内，不要吃的太好，就是肉类的什么东西尽量少吃一点，一个礼拜以后再给他吃。这个鸡是土鸡，已经扎了好几天了，我把它给杀了，杀起来炖给它吃。好了，不用。把这个烧好的水打起来。哦，好看！今天这只鸡做起来吃，过2天那只鸡也做起来给它吃。好，现在把它肚子切开。好，先把这个鸡胗弄起来，肉丝喜欢吃。这里已经多少了？今天这个鸡拿来蒸了，就不放水了，放点酒，放点盐，再放点糯米酒。现在这个鸡蒸在这里就行了，我去砍一下毛轴。对吧？醒了玉啊。行。啊，我去让他砍一下毛轴。砍毛轴了吗？毛轴那个房子外面搭架子。那架子是拿来穿那个墙是不用的。对，粉刷墙。哦。外墙要粉刷的，要用那架子。哦，那你小心点。啊，好。爸爸要去干活了。拜拜。爸爸拜拜。拜拜。哎，你跟他爸爸讲。什么意思啊？对不对呀，爷爷呀？对不对？
哇，先看这几个，拿回去看一下，看一下鸡好了没有。过2天，我就直接从这里下山，到房子那里近一点。好，下回家。鸡吧。差不多了，等下味道。再放一点。放了米，再焖它一下。好，鸡好了，再给它打一碗。这个浓缩的汤应该是很好的。哎，老师，哎，吃饭了哇，我感觉像鸡一样的。啊？然后煮鸡啊？这现在有些。我今天放的糯米酒好像有一点点甜，你吃不吃得起？我尝一下呗。啊，有一点甜，如果是放老酒的话就不会甜。你去尝一下肉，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好吃。它鸡翅肉是外半个月了，快1个多月了。哪有谁说的那么可怜啊？好的，你慢慢吃。好的，因为我自己不想吃，不是你不给我吃。你去吃啊。住院的时候，医生说小5千1不要给我生太好了，太补了，但这身体受不了。现在差不多1个星期可以开始补了。人气好多了，怕吃不完了。本来是有2只星，看5千1去赶模子回来，兄弟他们又来了，现在还有差不多4、5个星。但是这个红蛋吧，这个也好吃，这样看起来难看，肯定好吃，挺好吃。OK。